我有办法了。哦，是吗？厅长，在危急时刻，我们需要一位超级熊猫。想太多，遭雷劈！我真的很想再活500年。傻大个，谁怕谁？为妈妈而战！妈妈！我亲爱的熊猫祖先们，我们种族正面临灭绝的危险，千万别跑散了！女主准备好了吗？我叫狄仁杰，你就叫我功夫子。你俩长得一样一样的，我以为我这么帅已经绝版了。好吧，妈妈，森林之王来喽！别忘了，你不是一个人。美女，别生气，我请你吃饭。